接下来录制 B 版本哦，因为打铁趁热，我怕到时候会忘记哦。来这里这里是 B 版本，B 版本就是我现在先另存新档设一个 B 版本设一个 B 版本。好，那 B 版本的时候，我们会知道说这里是它起头砍掉，尾巴砍掉，音乐砍掉。好，然后呢，那个砍掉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就是那个我们的音乐要进来。好，第一个 B 版本的说明进来。好，那 B 版本的说明塞了进来吗？等一下，好，试试看哦。长度我看一下，好，我看一下那个时间长度是多少。啊哈，40秒啊，然后 A 版本39秒。来到本校的考场。好，所以呢，那个有差一点点哦。像我 B 版本就故意一个啊哈开始，一个啊哈开始啊。好，来，然后呢，这边时间都一样，我把它40秒变成39秒，事实上它压缩了一点点，压缩一点点。好，来这边还好，当时录的都一样，今麦这边赶扣这一关。好，这是 B 版本，再确定一下啊哈，对不对？啊哈，哎，等一下好，怎么前面对嘛？好，旁边一小块，果然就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，一开始就啊哈了。好，来开始。啊哈，欢迎来到我们的 OK， 好，再来啊哈之后呢 ，B 考试说明结束，放到这里来，放到这边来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那个我们的那个巴哈小步舞曲。啊，不是，Running Wait。哎，我记得了，我下载的是影像档，但是它没有办法把它分离掉，所以这边好 ，OK， 到这里来哈。那到这里来的时候呢，它有个按钮可以把它取消组合，然后把影像砍掉。嘿嘿，我还记得。好，来，那一样这边音乐要调小声，我先一开始来试试看。啊哈，欢迎来到我们的考场。我们丙级跑台考试。那前面有一段叽关的声音我想把它缩掉。再试一次，看警官在哪里。OK， 警官在这边。OK， 那我就会用剪刀到这个地方，把警官的声音砍掉，再拿这个把前面砍掉。好，很好，这样试过去。好，再来试试看。啊哈，欢迎来到我们的考场。我们丙级跑台考试的规则，相信大家非常的有听到，就是背景音乐太大，对不对？来这边加入效果音乐。好，那个声音减10，先试试看。Enter， 减10。Enter， 好，开始继续放。非常清楚。我在这边简单说明，只要听到铃声，就开始往下一个移动。好，那等一下开始会第一个铃声就减15 ，Enter， 继续，就开始正式今天的
考试。我们总共有45个项目，然后每次听到铃声，例如这个，就往下移动，直到所有的项目都考完。在这边，小弟祝大家考试一切顺利，都能通过，取得证照。我再试试看到30秒的地方哈，这边到30秒。我这音效已经开最大了，就用笔电来听铃声。暂停。好，那假设这边我想看它连续会怎么样。好，来这边结束，接缝接的好不好？我知道了。最后这边也好像有那个盖起来，纸张盖起来，还是琴谱盖起来的声音哦，这边把它砍掉。好，来这边砍掉。好 ，OK， 来试试看。好 ，Ctrl C，Ctrl V， 接过来，尾巴接过来，放。水接得好，完全没有起茶给一下，就这样，就是安尼，无变喏。好。怎么会噗一声呢？铃声。哎，为什么要放音乐？各位知道吗？因为30秒、30秒之间，他听到有音乐，我假想学生在听到有音乐的时候，他会持续的动，他会觉得说，哎，这个音乐是继续播放的，不用再等30秒，确定有没有。好，所以我故意让他觉得有个动态在。17，我可能15太，我再减到17好了，到17看看。好，这边这个也减17，就这样先试完之后就不用一次都调了哈。来，减17，好，来开始，铃声。好，讲话。好，那等一下开始会第一个铃声就开始正式今天的考试。我们总共有45个项目，然后每次听到铃声，例如这个，就往下移动，直到所有的项目都考完。在这边，小弟祝大家考试一切顺利，都能通过，取得证照。好像少一个，预备开始。好，没关系，就这样子哈，就下次做的时候再来做。好，17应该是 OK 的啊。好，来，那接下来就是这样子。哦，原来抓到那个点刚刚好，这边抓不过去了哈。好，来，那这边呢，把它放大。对不起，这边移到旁边去，这边移到旁边去。好，因为这是吸血鬼的，然后移到这里来。Ctrl V， 移不过去，不对，不行。
哎，是出什么代志？那卡伫遮，空间够啊，负17对啊。哎，最后3个拄拄好啊，安尼拄拄好就毋免搁迄种啊。煞过，吸血鬼煞怪，安尼拄好啊。哎，真的卡伫1分16秒。这多久？我嘛毋知。我意思是说啊，我知。这样一个名卡伫遮。哦，好 ，OK。刷怪。哦，漂亮，拄多好。好，来最后哈，开始。好 ，OK， 好，就直接跳到最后，继续。然后最后结束，我也是录一个啊哈的那一段。请注意，时间到。好，时间到了，请放下手边的东西，把答案卷交到前面。好，搞定了。好，来，那现在呢？好，第2段完成了，第2段完成了。第2段完成了。好，来 ，OK， 到这边呢，听起来是 OK 的。好，我就不听了。好，来，算会。MP3 关闭。好，来这边算会 MP3 算会到档案 B 版本，没错。需要4分钟。3分多。好 ，OK， 我们这边先暂停一下。好 ，OK， 来继续录影啊，1秒，好，结束，算会完毕，答案是这个 B 版本的，来听听看。啊哈，欢迎来到我们的考场。我们丙级跑台考试的规则，相信大家非常的清楚。我在这边简单说明，只要听到铃声，就开始往下一个移动。好，那等一下开始会第一个铃声就开始正式今天的考试。我们总共有45个项目，然后每次听到铃声，例如这个，就往下移动，直到所有的项目都考完。在这边，小弟祝大家考试一切顺利，都能通过，取得证照。好 ，OK， 累了，准备睡觉了。好，好，休息。这录影的过程，到时候再上传就好了。好 ，OK。